你好，你的那个灯笼的录制的模组，声音的模组哈，我现在大概跟你介绍一下，我就是大概怎么做然后它的价格大概是多少？那我依照你给我的那个尺寸啊，我去找适当的盒子啊，我找到这两种比较接近的啦，一个是12.5公分乘以6乘以4，另外一个是10公分乘以5乘以4，可是这个10公分乘以5乘以4这个。我可能喇叭会塞不进去啊，因为它这个要扣掉那个边，就是那个盒子的厚度的厚度，那可能里面的空间不到5公分那我喇叭就塞不进去，所以建议你就是用这个，看你可不可以啊，这个尺寸12.5乘以6乘以412.5乘以6乘以4如果说你一定要用这个尺寸的话，那可能喇叭我就要挑更小一点，我怕声音音量就会小就是看你抉择，你看是要12.5乘以6乘以4这个大的还是小的，你就跟我讲，因为这两个盒子才差不到20块你看看我是建议你用上面这个大的OK， 好，这是盒子那第二个要讲的是你的声音，你给我的声音档总共有50几分钟，我记得是50几分钟然后假设你50几分钟你通通要烧入进去的话，我们一般的语音 IC 没有人声音没有可以烧入这么长声音的 IC 那个 IC 可能要做很大所以没有那一种那个你如果一定要用50几分钟的声音的话，那你就要用这种模组，这种模组是把声音存在 SD 卡然后我要去控制它播放的顺序然后就是它播放完了，我还要再控制它再重复播放就是我另外还有一个 IC 要去写程式要去控制这一块模组因为这块模组是用 SD 卡的所以说 SD 卡而且它现在 SD 卡就是8G 16G 可能都还买得到再小的就买不到所以我是以8G 或 16G 的价格去算再加上这个模组这光是这个模组跟记忆卡买起来就大概要800块了，就这个模组跟记忆卡买起来就要800块都还没开始做就买这两个就大概要800块然后我还要写程式去控制这个模组的播放，可是这个16G 或8G 的声音可以播放很长你要播放2个小时都没问题就是里面的声音种类就总共可以放2个小时以上的声音这个就是用这种方式就要这个模组跟 SD 卡，然后我还要去控制它这样子这个盒子就要选大的，因为它要塞进去这么多东西，它要选大的盒子，就刚刚这边这个大的才放进去你要用这个的话就一定要用大的，因为电路比较多嘛就是大的那然后另外我就这个像现在这边这个盒子就是要放这个模组还有我的控制 IC 然后这边我会做一个让你插变压器的插孔，变压器就这种的这种的这边头就是接110的这个输出来的5伏电压就插到这个孔里面去我会在这边做一个按键开关，红色的按键开关，按键按下去的时候它就自动开始播放，一直播放就是你有几分钟都播放几分钟，就一直播放重复播放，直到你把它关掉它才停止你要注意我讲那个功能直到你把它关掉才停止就这样子这个就是要多这个模组这一块模组然后它控制它的程式也比较复杂所以说你采用这个方案的话，大概就是800加880加150你如果自己有变压器5伏的变压器，大概输出是600 mA 的，你自己有变压器你要自己买也没关系这个变压器是这个电子材料行太多了都有在卖一定要5伏的你不要拿12伏的插进去，这个模组会烧，这个控制盒会烧掉一定要5伏的，你要确定你是5伏的才可以用所以说用这个方案的话就是880就是1680再加1000再加150 1680再加150大概1830左右1000多块好，这个是第一个方案。然后另外一个方案就是我建议你做的，就是实际上你不要再用，等一下因为它
荧幕当掉。啊，不知道还有没有在录？啊，刚刚不知道有没有录到哈？刚刚讲到说这个价格就是800加880，然后再加150，啊，这个就第一个方案的价格，啊，那现在假设我用我本来跟你建议的方案，这种的，我就是用我们的语音绕吸啊，然后我从你给我的影片那里，我去截取5分多钟的声音烧进去，啊，然后就是重复播放这5分多钟的声音，就大概5分钟的声音，就重复播放这个就好了。啊，其实你去假设过年期间你去听人家那个播放那个，比如说大卖场在播放那个过年的那个音乐，很少人会去注意里面播放的声音是什么内容啊。所以你这个5分钟应该重复播放这5分钟，人家也不会发现你这是重复播放，因为没有人会去注意这个啦。我是以我自己的感觉，就是没有人会去注意这种音乐，它又不是流行歌曲。流行歌曲我可能听了，我还知道说现在是蔡依林唱的歌或是周杰伦唱的歌会不一样，可是那个是过年的那种吉祥的音乐，谁会去在乎那种音乐里面内容是什么东西？他们只会听到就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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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就是类似音乐上面一直重复播放，而且没有人会站在灯笼底下去听5分钟啊，不可能的事情啊！你去看那灯笼，而且是那个整个城隍庙那么多灯笼，我怎么可能站在一个灯笼底下去听5分钟？哦，这不可能的事情嘛！啊，就我只是建议啦。你如果说一定要用这种方式做的话，我也都 OK。然后用这种方式的话，整个模组就是700加上变压器150，就是850，这整个模组是850。这种呢就是1800多，就大概差1000出头，两个价格差1000出头，看你要哪一种，我是建议你这一种的是比较单纯，因为那个只是展览用的，人家不可能去听5分多钟，人家我一个灯笼我站在底下看1分钟就已經够长了，我还要去听5分钟吗？好，给你参考。然后假设你是要用第一个方案的话，你盒子就要选大的，盒子最好都选大的，因为我刚刚讲过那个喇叭也会塞不进去啦，我看这个看你可不可以啦。如果这个大的可以，如果说你一定要用这个比较小一点的，那我的喇叭就会选那个直径比较小的喇叭。OK， 好，那你再给我你的解答，你看你要选哪一种？我大概要花，有那个 SD 卡那个模组要比较久，那个大概多个3天到4天。其他的如果采用第二个方案的话，大概3天左右，3-4天就可以做好了。OK。